Hello，大家好，我是 Fellow 先生。很快的，今天又来到了 Podcast 的第6集。那么在开始之前，还是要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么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目前在经营，只有自己一个人在经营所有的社群。那么官网是 fellowsglobal.com， 也就是 Fellows 创新幸福工作学内容社群。还有粉专是 Fellows 品牌创业者的商业解析站，这些里面都会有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每周的 Podcast， 然后每周的梗图图文，以及每周的主题问答。然后如果有兴趣的话，有比较切身的问题想要解决的话，也可以向 Fellow 先生提问。那Fellow 先生也会用创新问题解决方案预购的方式来尝试解决大家的问题。那么这样子，如果能够常常来浏览，然后吸收并且运用的话，应该会很大的程度可以提升大家的持续性创新生产力。那么今天的主题，我们就来讨论用途理论好了。之前好像我在讲供应商他们要让业务去持续的发掘用途里面的用途的定义是什么呢？那其实就是牵涉到用途理论。所谓的用途理论，就是在某种情境底下，顾客想要达到的进步。那具体要举例的话，要怎么说呢？其实就像是我们如果运动，其实用途理论，用途跟需求有很大的差别。那么，譬如说，举个例子，我们要运动的话，每个人都会有运动这个需求，但是其实在很多的情境底下，都会有不同的运动的方式。譬如说，有些人他可能是想要在工作之余保持一个保持健康，保持保持健康的状况的话，他可能不想要有太剧烈的运动，他可能就会选择健走。然后有些人他可能是想要让自己的外观保持非常好的体态，然后譬如说看起来就是很强壮、很健康的样子。那这样子的话，他可能就会选择，譬如说会去健身房，然后做重训。那有些人他可能是想要享受那种竞赛的乐趣，那他可能就会选择球类的运动。其实这种情境是百百种。那么如果要说到用途的话，可能就是刚才举的这个例子里面，就是要在某种情境底下想要得到的进步。那么之前也讲到精实创业，然后其实精实创业一开始的话要打造一个 MVP 来测试市场。那其实在打造 MVP 之前就要有一个假设。那其实就这个时候用途理论就可以带入，你可以去假设这个顾客有某一个族群的顾客在什么情境底下他想要得到什么进步，那么我可以开发什么样的产品来满足这样子的用途。那这样子的话，就是可以用精实创业来做实验前的假设。那么最近菲尔先生看到一则新闻，就是全联要并购大润发，然后统一要买下家乐福。然后很多媒体在报道说，他们这样子的话是等于是要互相竞争零售业的龙头宝座。那其实很多新闻在讲说，那这样子的话，
他们在零售业里面如果没有第一的话，可能就没有办法等于说大者恒大，如果没有第一的话，就没办法生存下去。可是其实菲罗先生觉得，他们其实都已经在他们的定位领域里面已经成为了唯一，基本上是不会有生存的问题。然后并购量贩店也只是他们另辟的一个战场，等于是可以帮他们在他们的生态圈补强的一个环节。所以那怎么说是他们是定位中的唯一呢？其实这个就牵涉到品牌形象牵涉到他们的品牌的牵涉到他们的品牌了。其实譬如说我们等于说品牌就等于是一间公司的新占率。那么譬如说我们在想到某些用途的时候，我们第一个会想到的品牌是什么？那就是表示他们是不是成为那个品牌的成为那个定位领域里面的唯一了。譬如说 7-Eleven， 我们就可以想象，当我有日常生活的琐事想要解决的话，我第一个就会跑到 7-Eleven。譬如说我想要缴账单，我想要喝杯咖啡，我想要去买一个点心来微波来吃，然后或者是我想要寄送东西有物流，应该说基本上等于说它就像一个还有就是影印的时候也会想要，那基本上或者是想要买票也会想要去 Seven， 那基本上它就像一个社区的 hub 一样，可以让大家基本上很多日常的琐事都可以在 7-Eleven 完成。那么其实譬如说那我想要缴账单，那我第一个想到的就会是 7-Eleven。 那另外的全联呢？全联它大概是怎么样的形象呢？那可能就是如果很多人他譬如说家庭或者是个人，他们想要等于说日常的开支想要有预算想要节省的话，然后又不会让自己品质会变得变低，不会让自己的品质变低，那等于说就是全联是带给大家一种高 CP 值的印象。譬如说那我这次可能想要买一个礼拜的食物，或者是应该说是日常的生活的开销。那如果想要节省的话，可能就会第一个就会想到全联。那全联还包括了它的生鲜，也是很棒的。然后最近又跟很多其他的公司合作，然后有在他们底下卖一些比较独家的譬如说面包蛋糕，像菲尔先生就觉得他们的千层蛋糕非常好吃。那这样子的话，就是会让人家联想到，就是我现在想要有好 CP 值的生鲜开销的话，那可能就会第一个联想到全联。那基本上他们之间与其说要竞争的话，不如说他们就是尽量的一直想办法发掘各种用途来强化他们的品牌。那其实我觉得他们现在已经不太需要争第一了。其实他们现在比较怕的是像如果大家有看创新的两难的话，其实
比较老牌的企业，其实比较怕的是被颠覆、被创新颠覆。那其实我举个例子，譬如说像 7-Eleven， 我们就指某种用途好了，就是譬如说大家晚上要吃个宵夜，然后本来大家第一个就是就肚子饿了，想要吃宵夜，然后去第一个想到的其实就是便利商店，然后就会去买回家来吃，然后又24小时营业。但是其实这样子的用途，现在的外送平台就已经很能够解决这个问题。譬如说，他们只要用 App 订一下，然后就有外送人员会把食物寄到家，然后选择又很多。那基本上这个用途就完全的被颠覆了。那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可能在他想要吃宵夜的时候，第一个想到的，不会是 7-Eleven， 可能就是想到 Uber 或 Panda Express。所以，那我可以再举一个例子，譬如说像任天堂和 Sony， 他们之前一直在互相的竞争，他们的主机，譬如说，现在是 Switch 还有 PS， 但其实他们现在一直在彼此竞争，其实已经没有意义了。其实他们现在比较怕的应该是，譬如说游戏的串流。那之前大家本来都是要买主机，才可以玩到高声光效果的怎么讲游戏。但现在的话，譬如说 Apple Arcade 还有 Netflix， 他们如果能够在他们的主机端就可以把效果做到很好，然后譬如说配合等于说他们如果把主机的效果做得很好，然后再配合现在的5G 的高效率的传输，那其实游戏主机可能就会变得需求不是那么大了，因为其实在云端上就可以玩到高声光效果的大作了。所以其实任天堂和 Sony 他们在主机游戏这一个用途里面，他们怕被颠覆的其实是游戏串流，而不是彼此的竞争。那像我们可以发现一些很明显的例子，就是之前 Nokia 就是被 Apple 的 iPhone，Nokia 的手机就是被 Apple 的 iPhone 整个颠覆掉了。虽然 Nokia 它已经尽全力的守护，应该建了很多护城河，但是因为他的对手一个没有办法想象到的对手，本来 Apple 是做电脑的，然后或者做 iPad， 然后结果变成做手机了，结果其实在他没有想象到的地方的时候，他就被颠覆了。所以我觉得与其说要在同一个产业里面彼此竞争的话，我觉得其实比较要关心的是自己的用途有没有被颠覆。像Amazon 就是一个非常创新的企业。那他之前本来是卖书，在网络的卖书的网络书店，但是创办人就是想到未来可能会有一种电子书会颠覆原本的实体书籍，所以他马上就开发了一个叫 Kindle 的一个电子书播放器、电子书阅读器。那这样子，其实那时候其实并没有其他的竞争者在跟 Amazon 在做电子书的竞争，但是如果等到他不查，然后大部分的收入都依赖实体数据，然后结果在别人如果颠覆之下发明了电子书阅览器的话，那他的营收可能很快的就会下滑。所以与其让别人来颠覆他，那倒不如他自己颠覆自己。
所以如果大家都可以，但其实与其说是颠覆自己，不如说是就是在发掘每一个可能的用途，然后不断的想办法强化它，然后就是让在这个用途里面成为唯一的话，那么基本上就不会有被颠覆的风险。所以回到刚才全联和统一，那菲尔先生觉得，与其要竞争，不如说像之前自行车的 A-Team 一样，可以结盟，然后拓展海外的版图，并且与当地的商家合作，我觉得是更好的方法。这样子的话，其实就等于说是把竞争变成是团结合作，一起把饼做大。那他们这些零售可能比较不能像供应链一样，可以譬如说国外的品牌到台湾来，如果要选择零件或代工的话，台湾可能有整个生态圈，让他们可以去选择合作的商家，然后彼此互相的等于串联，然后帮助这个品牌来做成一个好的产品。那这样子的话，其实零售刚好是反过来，我觉得有一个用途其实是可以参考看看，譬如说我们可以把台湾的零售的结盟可以想象成是一个整体文化的庶民文化的输出。那有什么零售可以代表台湾的呢？其实菲尔先生觉得台湾的夜市就是一个夜市的食物就是一个很能够代表台湾的一个就是一个很能够代表台湾的饮食文化的一个地方。但是很可惜，之前的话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很多夜市变得说就应该说是就是没办法经营了。那其实我觉得这样子的话，与其夜市的摊贩没有办法有收入，那倒不如跟零售业合作。那其实菲尔先生觉得，其实 7-Eleven 之前的微波食品，它其实技术都非常的棒，因为刚开始推出譬如说有一些食物的好像锁水技术的时候，就是譬如说本来是汤汤水水的东西，然后结果7-Eleven 把它变成是像膏状的东西，然后加热的时候才会变成水状的。其实这样子的话就有点像是冷冻包一样，但是又很方便，就是只要微波就马上可以吃。那这样子的话，如果能够跟夜市合作，因为之前大家也因为疫情的关系，几乎差点断炊。那其实如果能够跟夜市合作，譬如说雪花冰、鸡排、蒸奶、臭豆腐这些可以代表台湾文化的一些食物。然后譬如说 Seven 它本身也有零食，还有 Seven 还有全联本身都有零食汽水，台湾的零食还有汽水，其实这些都很可以代表台湾。那如果我们譬如说输出到东南亚的话，其实也可以像美国他们常有很多唐人街，其实也可以在东南亚可以先可以让台湾人聚集的地方变成一个像小台湾一样，然后贩卖各种台湾相关的零售的话，那其实这样子真的会，那其实如果可以等于说
我只是举个例子，如果像要发展这个夜市文化的输出的话，夜市文化还有零售的输出的话，其实可以运用。如果要结盟的话，如果他们两个 7-Eleven 和全联结盟的话，那么 7-Eleven 其实它可以，譬如说像刚才的讲的锁水的技术，可以跟锁水技术的食物可以跟夜市结合，然后一直开发台湾的传统食物，然后配合全联的 P 叉配，那全联的支付也是很不错的。那这样子的话，然后如果能够再配合全联的高 CP 值的话，然后配合 7-Eleven 的物流配送，那基本上还有他们的很多应该说其实双方面都有非常大的优势。那其实如果能够联盟起来，然后譬如说一起跟当地的商家合作，然后拓展到台湾以外的海外的话，其实就又可以发展，又可以拓展台湾的文化的输出，让世界其他各国都可以认识台湾的话，其实是一个很棒的一个联盟零售联盟合作的一个用途。那其实我们可以看看，像我觉得我们可以学习的就是日本的文化真的是输出真的非常厉害。譬如说他们的动画，然后他们的电器，然后还有大家所知道的日本料理，大家都应该说之前到美国的时候，其实都有一直在吃日本料理。那其实怎么讲呢？这其实等于是让整个文化都已经深入到每一个老饕的心目中了。那其实这样子的文化输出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厉害。然后其实也会加深大家对日本的印象，然后并且有可能就会去旅游啊，或者是买他们的东西。那其实我觉得这样子慢慢的做文化的输出，其实如果台湾能够这样子的两大零售龙头能够跟夜市合作然后输出台湾的庶民美食的话其实就可以发展成譬如说类似日本的日本料理的，还有韩国的 K-pop 的地位了。所以我觉得全联和统一不但不需要也不应该竞争，而是能够团结合作，一起把饼做大，然后多方共赢。那么今天大概Podcast 都讲到这边，然后再次来介绍一下 Fellow 先生，也就是明俊的官网还有粉专。官网是创新幸福工作学内容社群，在 fellowsglobal.com， 然后粉专是创新Fellows 品牌创业者的商业解析站。那这样子的话，就是如果想要提升持续性创新生产力的话，就欢迎来逛逛参观。然后 Fellow 先生之前的预购文章一直都没有达标，然后其实觉得很多主题都非常的有意义，然后也可以帮助到很多人。那其实不知道是出了什么问题，不知道大家是不是都没有预购，还是都没办法预购。所以Fellow 先生再次的在 fellowsglobal.com， 也就是创新幸福工作学内容社群 Fellows 创新幸福工作学内容社群
又把之前的3个创新问题解决方案的预购重新的再开启了，所以如果有想要了解这个主题，然后想要读Fellow 先生写的文章的话，那么就欢迎来预购。然后基本上这次3篇就等于说是1个礼拜可以预购1次，那么几乎都是在每个礼拜一的晚上就会结束预购了，所以欢迎大家踊跃预购。然后Fellow 先生也是等于预购完了以后才会开始撰写，预购达标以后才会开始撰写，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多多参与。如果没办法预购的话，也请用社群的管道来告诉 Fellow 先生，那 Fellow 先生也会想办法的去解决它。所以今天的 Podcast 第6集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